睡前聽完一本書，今天我們讀蘇東坡新傳。你想象裡的蘇東坡是什麼樣的？是10年生死兩茫茫，不思量，自難忘的深情，還是大江東去浪淘盡的豪邁，亦或是一蓑煙雨任平生的曠達？文人墨客多寫愁，說愁不能自拔，而東坡居士卻將委屈化作江浪東去，將苦釀成酒，再豪爽飲盡。東坡居士的豪邁豁達，讓人忽略了他半生顛沛流離的宦海苦難。有人說，當你身處絕境時，一定要讀蘇東坡。今天，我將心懷敬畏與真誠地走進一個有血有肉，從地獄裡爬出來，將苦釀成詩詞的活人蘇軾。北宋景佑3年臘月19，蘇軾出生在四川眉山一個清貧但書香綿延的家庭。父親蘇洵27歲才發奮讀書，對這個兒子寄予厚望，給他取名士，意思是車前橫木，看似無用，不可或缺。母親程夫人教他讀《後漢書》，讀到范滂慷慨赴死，蘇軾問：我若做范滂，母親許不許？程夫人答：你能做范滂，我難道不能做范滂的母親嗎？這句話像一顆釘子楔進了蘇軾的骨頭裡。他後來一生在朝堂上不知退避，不計後果，根子就在這兒。少年蘇軾在眉山讀書習字，在岷江邊看船來船往，蜀地的山水養出了他骨子裡的開闊與野意。他19歲娶了童俊女子王弗，王弗那年15歲，進門之後安靜的幾乎沒有存在感。蘇軾起初只當她是個尋常妻子。婚後他讀書，王弗在一旁做針線，有一回他被書背到某處卡住了，王弗輕聲接了下去，他大為驚訝，這才知道這個不聲不響的妻子讀過書，而且過耳不忘。後來蘇軾做官，王弗跟他到鳳翔任上，他只在幕後靜靜地看，來客走了他3言2語點出此人深淺，事後無一不準。那幾年是蘇軾生命中唯一一段安穩的時光，他年輕氣盛，鋒芒畢露，王弗像一把收在鞘裡的刀，不動聲色地替他擋掉了許多暗箭。可惜天不假年，王弗27歲就去世了，留下一個年幼的兒子。那一年蘇軾30歲，妻子走後，蘇軾把他葬在眉山老宅後面的山上，在墳前種了上萬棵松樹。那一年的松樹還很小，風一吹就沙沙地響，像一個不會說話的人在低聲說着什麼。蘇軾在墓誌銘裡寫他敏而敬3個字，再沒有多說，但每一個字底下都壓着千斤的塵。第2年他扶柩回眉山安葬，在那座新墳四周種了3000棵松樹。那一年蘇軾30歲，父親蘇洵也在同一年去世。他接連送走妻子和父親，扶着2具棺木從汴京走回眉山，3000里的路，一步一步，守喪3年後返回汴京。朝堂上已是另一番光景，王安石變法正轟轟烈烈地推行，整個大宋像一口燒廢了的鼎。蘇軾不是頑固的守舊派，也不是激進的改革派，他看得見新法的好處，也看得見其中的弊病。他寫萬言書給皇帝，把變法的問題一條一條掰開來說，但這種不左不右的立場注定了他兩頭不討好。新黨嫌他礙事，舊黨嫌他不夠徹底。他在御史們的彈劾聲裡自請離京，去了杭州做通判，然後一路輾轉密州、徐州、湖州。他到密州那一年是熙寧7年，密州窮困，蝗災旱災接連不斷，他帶着百姓捕蝗抗旱，忙得腳不沾地。那年的中秋節，他在密州寫下了那首照亮千古的《水調歌頭》，明月幾時有？把酒問青天，不知天上宮闕，今夕是何年？他寫這首詞的時候，弟弟蘇轍遠在齊州，兄弟2人已經整整7年沒有在一起過中秋了。他喝着酒，看着月亮，想的是千里之外的弟弟，想的是這世上聚少離多的人。所以他在詞的結尾說：但願人長久，千里共嬋娟。他不是替天下人寫的，他是替自己和蘇轍寫的。
但寫出來之後，天下人覺得蘇軾寫的是自己。那一年的蘇軾還不到40歲，還有力氣想家、想弟弟、想團圓，還沒有被命運真正按在地上摩擦過。然而該來的躲不掉。元豐2年，御史李定等人從蘇軾的詩文裡斷章取義，羅織罪名彈劾他誹謗朝廷。神宗下令將他從湖州太守任上拘捕押解回京。太常博士黃甫尊突然闖進湖州州衙，顷刻之間拉一太守如驅犬擊，蘇軾被像押犯人一樣鎖着走了上千里路，關進御史台大牢。御史台又稱烏台，取陰殺之意，四周遍植柏樹，烏鴉數千棲居其上。蘇軾被囚禁在一間狹窄陰暗的牢房裡。後來他回憶，那囚房像一口100米深井，舉手投足接觸四壁，屋頂天窗還不到一片席子大，隔壁就是死囚牢房，日夜哀嚎聲不絕，審訊時動輒大聲辱罵甚至撲打。為日不足，既以夜審，隔壁牢房關着另一位大臣蘇頌，親耳聽到御史們對蘇軾的種種非人虐待，含淚寫道：遙憐北戶無心手，構辱通宵不忍聞。蘇軾以為自己必死無疑，與長子蘇邁約定，平時送飯只送蔬菜和肉食，若得死刑判決就送魚來。有一天蘇邁因錢用盡出城去借，委託親戚代為送飯，卻忘了告知暗號。親戚特意送去一條精心烹製的鮮魚。蘇軾看見那條魚如五雷轟頂，以為死期已至，獨坐在陰暗的囚室裡，悲傷、痛苦、憤懣不甘一起湧上來。過了很久，心緒才漸漸平復。他托付看守他的獄卒梁成，寫了一首絕命詩給弟弟蘇轍托付後事，是觸青山可埋骨。他年夜語獨傷神，那是他一生中最接近死亡的一刻。蘇轍後來上書說是早衰多病，必死於牢獄。蘇軾自己後來回憶，過揚子江時便想投江自盡，被立足堅守未果，到獄中又想絕食求死，但他在獄中日對四壁枯坐，偶得望見鐵窗外雜植的榆樹、槐樹和竹柏，默默苦吟以遣10日。詠餘曰：誰言霜雪苦，生一書未足，坐待春風至，非因復空屋。永竹曰：蕭然風雪易，百折不可辱。風既竹已回，一一散青鬱。詩中對於身受的冤酷毫無怨怒之意，他認為只要立身堅強正直，任何摧殘打擊都會過去。他是那麼堅忍不拔地坐待春風之至。關了130天後，死罪免了，活罪難逃。他被貶為黃州團練副使，一個虛銜，沒有俸祿，沒有實權，朝廷不給他安排住處，等於把他從官冊上除名後丟在荒野裡自生自滅。從汴京大牢到黃州荒城，這不是一次調動，這是一次活埋。元豐3年正月初1，蘇軾裹着舊棉袍，獨自帶着小兒子蘇過抵達黃州。那天下着冷雨，他站在長江邊看了一陣灰色翻滾的水面，然後走進定慧院。和尚給他騰了一間偏房，四壁透風，夜裡老鼠在房梁上跑來跑去。他在院子裡看見一棵老海棠樹，枝條濕漉漉地垂着，花還沒開。他走過去摸了摸樹幹，粗糙的樹皮扎着手心，心裡忽然有一種活着的實感。但他不敢見人，白天躲在屋裡，到了深夜才敢提着燈籠在江邊走一走，像一個怕光的鬼。他鋪開紙，把初到黃州的心事寫下來。缺月掛書童，漏斷人初盡。誰見幽人獨往來，縹緲孤鴻影。驚起卻回頭，有恨無人省。剪盡寒枝不肯棲，寂寞沙洲冷。那隻驚弓的孤鴻就是他自己，在冷冷的月光下飛來飛去，剪遍了所有的樹枝都不肯落下，最後站在寂寞的沙洲上，又冷又孤單。那就是蘇軾剛到黃州的樣子，一隻從地獄裡逃出來但還在發抖的鳥，渾身是傷，不敢落地。他在給友人的信裡說，處患難不戚戚，只是愚人無心干耳，與鹿屎目視何異。又說自己重罪廢斥，不敢復自筆述於室友間，
但愧縮而已。作廢以來，不為人嫌，私意自比。他覺得自己被朝廷廢棄，被君王拋棄，被同類嫌棄，極度自卑苦悶，但光躲着活不下去。他親自帶領全家老少早出晚歸，翻土、撿石頭、隴田隴，手上磨出滿把的血泡，肩膀曬脫了一層又一層的皮。他在東坡八首裡寫道：廢壘無人顧，頹垣滿蓬蒿，誰能捐精力？歲晚不常勞，獨有孤旅人。天窮無所逃，端來10瓦礫，歲旱土不高。崎嶇草瘼中，欲掛1寸毛。儈然是累嘆，我領何時高？他在集市上買了一頭黑牛，給他取名叫黑牡丹，全家人把他當牡丹一樣愛惜。不料有一次那頭牛害了重病，幾乎要死了，牛醫都不認得是什麼病，幸而蘇軾的夫人認得這種病，用一味青蒿粥的單方居然治好了牛病。蘇軾大喜，寫信告訴張敦說，烏衛僕谪居之後，一向便做田舍翁，老妻有姐姐黑牡丹也。麥子發芽那天，他蹲在田埂上看了整整一個下午，那些綠茸茸的小東西從黑土裡鑽出來，細得像針尖，但他覺得那是他這輩子見過的最好看的東西。播種不到1個月，長出一片綠油油的麥苗，麥20餘擔，每天倒麥做飯，以漿水淘汁。孩子們互相打趣說是嚼獅子，惹得全家哄堂大笑。他將這塊本無名的荒地命名為東坡，因為他向來愛好白居易。白居易做中州刺史時也有東坡種花詩。更巧的是，中州、黃州皆是輒地，皆在城東，從此自稱東坡居士。世上再沒有翰林學士蘇軾，只有黃州城東一個種地的農民蘇東坡。